孤雁，作者崔涂。几鸿归塞尽，念你独何之？无有相和时，寒冬欲下池。朱云地暗道，关月岭相随。未必风声足，孤飞自可疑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